营地在 Albany 的外围，早上我们出发去市内参观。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还是发生了。途中汽车突然响起警报声，左后轮胎气压偏低，赶紧停下来检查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好在现在不是在荒郊野外，遇到有油站的地方，补个气问题不大。不久，我们抵达了今天的第一个景点 Chainsaw Sculptures， 一片由电锯雕刻而成的奇幻森林。这里曾经只是一片普通的树林，如今每一棵枯死或被砍伐的老树在艺术家的手中重获新生。粗犷的电锯雕刻出灵动的飞鸟、栩栩如生的人物，甚至是如童话般的奇幻场景。走进这片森林，就像步入了一个自然与想象力交织的世界。每一个抬头、低头都是惊喜，每一件作品都与周围的树林完美融合。这里不只是随意摆放几件作品，而是规模宏大、连贯紧凑，仿佛一场步步深入的探险旅程。沿着林间步道，穿梭在巨型木雕之间，仿佛在阅读一场无声的诗篇。这些电锯雕刻不仅展现了粗中有细的工艺之美，更传递出一种化腐朽为神奇的力量，让时间侵蚀过的老树以另一种形式重新在天地间屹立不倒。这里不只是欣赏，更是一场寻宝之旅，每转一个弯，便像打开了一扇想象力的大门。大自然的静谧加上人类的创意，让这片森林妙趣横生，生动而有灵魂。刚才在 Bunnings 买了一副新手套，我那副旧手套搭帐篷时硌着手疼，接着又去加油打气。环澳之前做的车检，车行帮我们把胎压打到33，但我总觉得不太够。前几天在某个油站补气，结果那里的打气设备不太好用，搞得左边的前轮胎气打多了，后轮胎反而泄掉一些气。今天一检查，发现后轮居然只有25。轮胎师傅说，胎压宁可多一点，对轮胎比较好，所以今天我干脆都打到36。他说这个数值是最理想的。我们的下一个景点就是这座城市的制高点 Mountain Lookout。开车一路往上，只为一览奥尔巴尼的全景风光。站在高处俯瞰整座城市，海岸线与山峦交错，红顶白墙点缀其中，仿佛一幅展开的明信片。真是应了那句话，登高望远才能看到别人家的风景。这一站不只是风景好，更是心情好。我们现在经过丹麦小镇 Denmark， 路边高挂着3面旗帜，乍看之下还真让人一瞬间以为其中一面是丹麦国旗。这个小镇比想象中热闹，也颇有规模。整座城镇弥漫着一种悠闲的节奏与恬静的气息，林木青葱，溪流环绕，一切都显得那么从容舒服。已经到达。随着导航一声提示，我们来到了这个地区的著名景点 Green Pool 绿池。它位于 Denmark 小镇附近的 William Bay 国家公园内，是西澳著名的天然海水泳池之一。这里的海水清澈如玉，因阳光照射和岩石反射呈现出梦幻般的翠绿色，因而得名绿池。外海被一排圆润巨石挡住，波浪被削弱的柔和可亲，使得这里如同天然浴池般平静，特别适合游泳和浮潜。岸边细沙柔软，岩石错落有致，让人仿佛置身童话场景。绿池不仅是亲子戏水的天堂，也是摄影爱好者的天堂。无论从哪个角度拍照，都能捕捉到大自然最纯粹的和谐美。你想多看看这里的其他特色吗？走过绿池东侧的一条小径，穿过一片低矮灌木，不出5分钟，你就能抵达另一个地标 Elephant Rocks 象石。这是一组巨大圆滑的花岗岩石块，像是一群古老的石像，自太古时代以来就守护在这片海岸线。这些花岗岩巨石排列错落，表面圆润光滑，色泽灰中带红，经过千万年的海浪拍打与风蚀，形成了自然流线的轮廓。从某个角度看去，它们像是一群象群正在缓步涉水，低头沉思，
气质温和而庄严，充满史诗般的静谧与厚重。象石之间的海水清澈湛蓝，象石无言立海边，千年风雨诉尘间。如像涉浪归大海，仿佛古魂未曾眠。这种自然静谧与视觉震撼交融的景点，不用门票，无需滤镜，每一眼都是惊喜。这一带被称为巨树谷 Valley of the Giants， 沿路两边都是枝干粗壮的古老巨木，看起来就像森林里的巨人国一样。有些树中心已经被掏空，不知道是被白蚁蛀的，还是年岁久了自然风化，但它们还是稳稳站着，像一位位经历沧桑的老长辈，默默守着这片林地。前面有一棵最有名的叫 Giant Tingle Tree， 是这里的地标级大树，高达75公尺，树干直径超过20公尺，底部中空能站好几个人，但它还活着，还在生长。这种红苹果树 Red Tingle Tree 只在西澳才找得到，算是自然界的稀有宝藏。以前原住民还会躲进去避雨或生火做饭，可惜今天时间有点赶，加上拖挂车不方便进去，我们只好跟这棵传说中的巨木擦肩而过。现在我们来到巨人谷树顶步道 Valley of the Giants Treetop Walk， 准备体验一次与众不同的森林漫步。入场门票为21澳元，长者优惠价 15.5 澳元。在入口处有一座非常吸睛的实体模型，一棵巨大的树下停着一辆迷你汽车，让人立刻感受到这里的巨人等级。游客还可以走进那辆模型车里，坐进驾驶座，模拟自己正开车穿过巨树底部的情景，拍照打卡，趣味十足。这样的设计不但直观地展现了树木的庞大，也让人一下子进入童话森林的氛围。这条树顶步道建在高达40公尺、约13层楼高的空中钢构平台上，全长600公尺，蜿蜒穿越在古老的 Tingle Tree 森林之间。Tingle Tree 是一种西澳特有的桉树，树干巨大宽厚，许多树龄超过400年。这里的巨树最高达70公尺，与那棵知名的75公尺高的 Giant Tingle Tree 相比，也毫不逊色。走在摇曳微晃的高空步道上，俯瞰脚下的林海，仰望头顶的树冠，那种被自然壮丽包围的震撼与敬畏难以言喻。这里不是走在森林里，而是走在森林之上。空中步道采分段设计，每个段落最多5人同行，整座桥上最多容纳15人。因为桥身是悬吊式的，走起来会上下轻晃，人少时还好，若人多，节奏有同步的话，便会产生共振效应，整座桥晃得明显，让不少人手心冒汗，双腿发软。尤其怕高的朋友，请握稳栏杆慢行。这片森林中的巨树根系极为敏感，过去旅客会把车开到树底中空处，穿过树干拍照打卡，但随着保育观念提升，现在已全面禁止进入树根区域，因为人类踩踏根部会导致树木死亡。如今为了保护这片古老生命，每一步都需怀抱敬意。这里不只是自然步道，更像是一座绿色的空中教堂。在风声中前行，耳边传来夜语与鸟鸣，你是否也听见了树林的低语？14点30分，我们离开树顶步道，经过4个半小时，也就是2小时的时间，约140公里的车程后，于16点30分抵达了著名的 Diamond Tree。 这棵名为 Diamond Tree 的巨型卡里树 Carry Tree 位于西澳 Manjimup 附近的森林中，高达51公尺。它曾是西澳第一座树顶瞭望塔 Fire Local Tree。 从1940年代起，消防员就会沿着螺旋钉在树干上的铁钉，一步一步徒手攀爬而上，抵达顶部那间小木屋，监视周围是否有山火冒烟。没有电梯，没有绳索，只有踩在铁钉上的双脚与勇气，光是仰望就让人腿发软。如今虽已不开放攀登，但那一圈圈延伸至天际的铁钉梯仍像时间的印记，静静诉说着那段历史。 Diamond Tree 不只是一棵树，它曾是整座森林的眼睛。它见证过人类与自然的对话，
守望与坚守。走进它，会让人重新敬畏那些没有科技辅助，却用血肉之躯保护大地的人们。16点50分，我们抵达今天的住宿地 Manjimup 曼吉马普。Manjimup 是西澳南部的一座宁静小镇，坐落于茂密的森林地带，是南方森林区的枢纽之一。这里四季分明，土地肥沃，拥有丰富的农业资源与壮观的原始林木，是森林与果园共存的家园。Manjimup 最广为人知的名产是松露，这里是澳洲最大、最早开始人工培植黑松露的地区之一。每年冬季，来自各地的食客、厨师和松露猎人都会前来参加松露节 Truffle Kerfuffle， 感受黑钻石在泥土中诞生的奇迹。除了松露，这里还盛产苹果、梨子、浆果与酒类，是个实至名归的美食之镇。而周边则环绕着郁郁葱葱的 Carry 巨树森林与国家公园，适合远足、露营与赏鸟。走进 Manjimup 的街道，你会发现这里节奏悠闲，人们热情淳朴。市中心有一座 Heritage Park 遗产公园，展示着当地林业、铁路与农业的历史，非常值得一探。在旅途中抵达这座被森林与果园包围的小镇，就像走进一幅翠绿宁静的风景画。Manjimup 不喧嚣，却令人回味，你会爱上这里朴实芬芳的味道。